一国两制是骗局。张志玲评论：最近中国搁提一国两制，国民党嘛出来配合鼓吹，毋过这是无合逻辑的思维，欺骗的企图明显。台湾人应该有基本的智慧判断。中国是独裁国家，台湾却是民主国家，本来就已经两制啊，敢有需要变一国才来讲两制？敢讲甲独裁国家斗阵有较好？若讲独裁会当带来幸福，安尼一国一制就好，何必一国两制？若独裁无较好，一边一国敢无较自在？何必甲因哥哥甜？所以总讲一句，你若认同独裁，何必两制？你若介意民主，何必甲独裁结做一国？这款道理是足清楚。一国甲两制是无法度斗做伙。论真讲，迄是中国要收回香港的骗术。台湾敢无较好的选择，一定爱甲中国缠做伙。伫1997年，中国为要骗英国同意将香港还中国，提出一国两制承诺。香港收回了后，50年不变，意思是这50年来，香港人会当维持因民主自由的生活。这明显阁是骗局一场，尤其是有济济欺骗乘客的中国。有影，香港已经骗过手，毋免阁等50年，所以回归未到50年，北京就开始插手香港的选举甲司法，除了少数死未变的迷乱中国的人，无人阁相信一国两制会当继续维持。鱼抓到啊，免讲鱼字就收起来。遮中国无遵守约束的剧情，台湾人拢看现现。怪奇的是，当初互骗上忝，得到台湾的国民党，迄当时阁是经过台湾人，毋通相信共产党。即马煞食西瓜反正，甲中华民国的罪人共产党斗阵鼓吹一国两制，但人敢是方骗大汉的？人讲反共大陆，咱得抛头颅洒热血，替人卖命。人讲一国两制，咱敢得戆甲甲身家性命交予独裁者？中国若真正要推销一国两制，至少伫香港实行成功，才有吸引力。这款简单的道理，中国敢想无？即马香港为逃犯条例乱糟糟的事，台湾人拢看现现，证明一国两制连要做假都无法度。安尼，要骗台湾人，台湾人敢有遐戆？